只要有机会，我们当然也不排除的。不排斥吃下家乐福扩大版图，全联很有野心，家乐福则是再度强调一切空穴来风，国内超市竞争激烈，要扩大市占，除了并购，全联也出新招。可以给我纸本几点卡吗？我们8月27号才有哦。爱吉店的民众不用再担心贴纸弄丢了，因为现阶段这一间连锁超市是推出数位印花，让民众可以线上集点，也更好收集。不只有纸本，还要推数位集点，看准疫情期间主打零接触，再加上贴纸保存不易，全联皮茶配导入数位印花，还可以自己脱印，体验和手贴贴纸一样的感受，也能亲朋好友转赠，或是和别人请求支援。就是可能放口袋或放钱包，然后就不见，那数位这样就比较方便。我妈妈会急，然后我觉得这样的话就基本上，例如说我自己先急了，我也可以转给我妈妈，她去换购这样。而这一次主打换购商品是锅具或是刀具、小家电等，吸引消费者。数位化集点其实呢是超商最早加入战局，过去都是以肖像类等等为主打，不过现在呢是连美食、精品家电等都能兑换。全家 App 集点采取一元一点，打破过去档期限制。商品不只有现阶段主打的霹雳布袋戏三丽鸥、天竺鼠车车等肖像类，就连电器衣物等通通有。超卡哇伊卡纳赫拉桌垫、餐具组或是雨伞等周边肖像类集点兑换。Seven Eleven 主打两种点数换购 ，Open Points 会员可以跨通路兑换。小七集点卡则是换购 Seven Eleven App 商品。两间超商也有统计，肖像类换购仍有客群，但其余兑换全家也民生类商品。卫生纸、咖啡、鲜食类最多 ，Seven Eleven Open Points 点数换现金、鲜食咖啡等热门，集点卡、包袋类、小家电为多，抢攻数位集点商机，业者推各式集点商品，也让消费者有新选择。TVBS 新闻记者张伟贤台报道，请大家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也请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让您随时掌握国内大小事。